有人只能看着地面，抬头都是些肮脏的嘴脸。立志要走社会的前列，可总是摆在势力的面前。一副之言，抱歉。走路我想忘了从前的一切，做一个凡事不问的俗人。从今天起远离人群，做一只狡猾的狐狸。那天我双手合十，看着镜子里狼狈的自己。我用了一半的青春来思考做人的道理。对不起年少的自己，行千万里再别忘了。